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亲耳聆听。所以我们将会访问不同嘉宾背后的故事。而今天呢，我们没有特别嘉宾，我们的嘉宾就是我们的剪辑师颖婷 Panda Lo。OK， 我们让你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颖婷。但是在社交媒体大家叫我 Panda。然后现在是国家武术运动员。还在练着，还没有放弃，还没有。你是几岁开始的这个 sport？ 我是10岁。10岁、嗯，然后你是什么机缘巧合之下你会 start 这个运动？因为当初小学开始推广那个沙杜梅沙杜鼠干嘛，然后也又刚好武术来推广，来我的小学推广，然后我就这样，哇，觉得很有趣，看到了他们的表演，然后我就觉得啊，就选了武术。然后就是说你自己去 apply 还是说教练来找你然后叫你去 try？ 我自己去 apply。 你自己去 apply 哦，就是当做一个课外活动，然后结果就慢慢这样一路走来，然后做一个国家运动员。 OK， 那其实武术啦，有没有一个特别的好像高度啊身材的这些限制？没有，但是当然不能太胖，毕竟我们也是要跳要跑要灵活度。可是身高呢？身高没有限制，因为我发现到我们 Malaysia 的武术 athletes 哦，因为我们其实是两个，我们以前读 sports school 的，然后我就是来1.7多，然后他们就是平均高度在1.5多，对，就是小小一只，可是你们的那个伸缩性真的是很好，我有看到你做那个560度是吗？540度，然后就是旋转，然后就啪这样 split，其实痛嘛，落下的那个冲击力导致的痛，而不是因为柔韧性啊。哦，因为你们已经很柔了。对对对，因为我们要一定要 make sure 自己已经那个柔韧性已经是足够软，才能开始，不然才能下这个落地，不然的话会拉伤。对对对，因为我看到那个影片，就是它会啪这样子，然后你就越来越顺，越来越顺。对 ，OK， 那我们就问第一个问题哈。所以你一天的训练啊，其实 for 我们 Malaysia 武术 athlete 是怎样的？武术的话是早上2小时，下午3个小时。如果要备赛的话，可能就会再加长一点时间 ，make sure 要把那个训练量练完。哦，就是讲早上2个小时，下午3个小时，然后是星期一到星期五，然后星期六早上也是要练。星期六早上，对，OK。这样其实你这样子一路练下来啦，你觉得它是不是很像就是工作？哦，有，一开始还没有，可能那时候还小的时候没有什么感觉。但渐渐的长大了，然后开始上大学过后，就会觉得，这是我要 focus 的东西，我的主业这样子。可是因为其实一个运动方面呢，我们不只是要厉害在 skill 嘛，我们也要厉害在 fitness， 然后 mental， 这样你要怎样去分配你整个东西要怎么去安排呢？因为像工作的话，我们做工我们就可以 plan 嘛，我知道我要做什么，可是很像练习这方面，是今天是教练叫你练什么你就练，还是说你自己会有你的想法？大概那个训练的东西其实跑不远，如果是没有在备赛的期间，我们就可能会加强我们的基本功，基本的难度，就是让那个方法能越来越好这些。然后如果是备赛，靠近备赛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没有太过注重我们的基本的东西，但是会注重我们的体力，对，就是体力，然后整个 performance 的东西要提高上来，所以这大概就是我们这样。然后音乐是自己选？对啊，音乐是目前只有太极有，但是在中国是长拳也是有。长拳、OK， 我觉得很多观众都会不知道，其实武术啦有几种。武术或者是说 generally 有几种？其实武术有分为传统和竞技武术，然后我现在玩的就是竞技武术，但是竞技武术里面又分为两种，一个是套路，一个是散打，套路的就是有一连串的那个
攻防含义的动作组合，然后形成一个套路。嗯，散打呢就是搏击哦，类似于 boxing 这样子。嗯，然后我是玩套路的，套路就想看像一个 combo 这样了啊，是吧？OK， 这样的话，其实是怎样去分那个动作，怎么拿分呢？拿分的话，我们有分，评分制有，我们总共有十分，然后有分为 A、B、C 组。嗯 ，A 就是动作质量，嗯 ，B 是演练 ，C 是难度。然后 A 组的分数有五分，嗯 ，B 组三分 ，C 组两分，嗯，然后我们总共有十分嘛，然后十分里面啊，慢慢减，慢慢减这样子。如果你拿满，如果你能打得漂亮啊 ，A 组就五分 ，B 组肯定是不能拿完三分的，然后就可能二点多这样。C 组如果你也是拿完成得很漂亮，也是拿满分，就会有九点多分。可是会有这个机会拿，就是通常很厉害就是拿九点多。对对对，也要当然也要看那个比赛的评分制啊，可能他们不要把这场的分数拉到那么高啊，就平均最高分啊，我们就 set 在9.7啊这样子，他们会有这样子的东西。像如果你要 progress 啊，你将来你今年比了吗？然后你拿银牌，然后你要怎样去 upgrade 呢？你是很想改动作，还是说把动作再做得更完美？都有。如果是觉得自己哪一个打的时候那个动作很不顺，然后就比完赛了，知道了自己的弱点，然后我就把这里改掉。嗯。或者是我去比赛，我看到别人，哇，这个动作很吸引我啊，我也是就拿他一点的动作，然后演变成是我自己的风格，然后加进去我的套路。所以其实他没有一个 specific 的啦。他有没有？他没有没有如果是青少年组，他是有一个规定的一个套路，然后你一定要跟着那套路打，不能改变。如果是十八岁以上，我们叫自选。自选。对，就是自己选你要什么动作。然后再 from 你的难度 ，from 你的动作，然后整个去给分数。对。OK， 这样我想问你，就是武术啦，它是一个华人的运动吗？还是说就是其实很像外国人啊，也是喜欢这个运动？其实有外国人也是在玩这个运动的，比如美国啊、乌克兰、英国啊，都有，印度啊都有的。可是现在武术最高 level 的 game 是什么 game？最高 level World Championship， World Championship。如果 Games 的话是 Asian Games， Asian Games、然后 Olympics 是还在 King 着啊，还在 Fight 着，还在 Fight 着，不进去。那个 Squash 是还没有进，是不是？ Squash 进了，进了2028。这你扣 Debbie 会去吗？你问你，他问他应该没，他都没练了，他退下来了，是吗？哦，这样很可惜耶，没有办法，因为我记得他不是很像就讲他宁愿用很多 medal 去换这个 Olympic medal， 我不确定啦，但这是我小小的时候听过的一个风传这样子。OK， 这样我就问你 personal 一点的啦。这样 other than 你的武术训练啊，这样你 other than 训练，你还会干嘛？你的一天 daily life？ 一天，因为我有玩剪辑嘛，剪辑拍摄，所以有时候我会去拍摄啊。剪一些影片啊，自己拍的影片，然后或者看一下看一下 video， 增进一下自己的 editing 和拍摄的 skill。基本上我的生活很无聊的，我的生活。可是我发现我觉得 athlete 的 life 啊，都应该蛮无聊的。对，因为我们就是要训练。对，就是因为他们都要把重心放在训练上。你代表你要早睡，然后你要 rest enough。Of course， 我们会不小心迟睡啦，偶尔 you know sometimes， but 就是我们还是要把那个 focus 放在 resting 或者是说运动上面。所以你不可能随随乱就是去喝酒啊，或者是说太多的 party， 对，或者是说就是你们也不需要太多那一种所谓很像 networking 啊，或者是来这些类型的活动吧。是这样子说，但是。我又不想把我的人生只 focus 在武术，在运动。我不想成为你只会武术，除此之外你什么都不会啊！我不想成为这样子的一个人。可是你觉得会有这个问题的发生，就是 for 其他人？会有，就只是玩武术啊，
然后运动就，那他们就怪怪，怪就没有怪啦，但是就奇怪，知道的东西很少了，我觉得。哦，就是那种好像聊不下去这样。啊，差一样，那又不会，但是就觉得我的人生好像就只有武术，太过于单调。像其实你会担心，就是如果今天你退出国家队了，你不玩武术了，那你过后要做什么？你会担心这个问题吗？会，真的会，毕竟现在也不年轻了。然后因为现在外面的人通常都是拿 fresh grad 嘛，嗯哼，啊，所以我也不知道他们接不接受一个这么大年纪啊，然后又没什么工作经验的人。可是你不会觉得这个武术会变成是你的 advantage 吗？ By the way， 他是27岁。soft skill 方面有 advantage 啊， like 比较努力，比较会去找 solutions， but 在technical skill 那边就没有太大的 advantage 啊。这样你要怎样去 balance 呢？在你现在这个阶段 ，balance 啊，就是也是在没有训练的时间里面 ，try to like 多出去拍哦，自己提高自己的水平。是，因为我觉得啊，27岁这个年龄哦，就是它是一个很尴尬的年龄。其实我不觉得27很大的，老实讲。我反而我会觉得我们这个年龄是，如果在一个很有 privilege 的情况，我称这个为 privilege 啦，就是今天我们不用烦家人，我们没有太多的 commitment， 这样其实我们是有这个空间去追求我们要的东西。我觉得这是一个 privilege， 因为有些人可能是他要养家人，或者是他有 commitment， 就是要养 baby， 或者是说他不能随随便便就讲我要放弃工作，我要追求梦想。可是我觉得在运动，或者是说像我本身是 model 啊，主持，这些也算是一个小小的梦想吧。可是我们有这个 privilege，去追求我们要的东西。对对对对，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啦。是，因为其实我后面也是有想到啦，就是因为也是有人当然会问我啊，你要练到什么时候啊？27了哎，然后可是我想了想，就有困扰了我很久，我就想。我后面还有可能一个20-30年，我可以去做这份，来每一个人都在做这个东西，就是一去打工，对啊，这样子东西。反而在追寻梦，追逐梦想这个路上哦，过一天少一天嘛。那我倒不如我趁我现在还有精力的时候，我觉得我还可以啊，所以就为什么不要再多待一天呢？这样子啊。所以你会有这个想法的，因为其实这个想法我觉得很不简单，它是一个需要勇气的一个想法。这也是为什么？因为我其实讲真，我没有很想离开武术呀。然后我不懂，因为它可能已经成为了我的舒适区。Part of your life 啊，对，它可能成为我舒适区，还什么我不知道。但是我就是一直在。那个，刚才我告诉你了，其实他可能是一个理由来 support 我，不要这么快离开呀。Yeah， 其实我内心就是还没有想要离开啦。就是你还是很爱这个运动，还是说你觉得这个已经是今天我不运动，我不玩武术的话，我还可以做什么？就是你觉得它是一个讲你很热情的东西，还是说一个你用来逃避这个现实的东西？有一点来逃避。然后，而且我觉得武术是一个我的，一个它 provide value 给我啊，让我觉得我自己是一个很有价值的人，啊，然后就不想把这份价值丢掉，然后去做别的东西，就是这样。可是你会想要你的 ideal 是到几岁？还是说你想要 achieve 什么 game 啊，还是什么啊？然后其实games。比赛方面我已经 set 到了，已经达到了我 set 的 target 啊，因为去年我在 before 去年的世锦赛的时候，我就告诉自己我一定要在世锦赛上面拿一个前三，然后在去年就达到了咯，然后其实达到了过后，我就突然有点 oh no，还是说我要这么这样子，什么感受？就有点还是就好像放松了，然后
好像哎，我已经 achieve 了我的 target， 好像没有什么遗憾留在这里哦。有一点点，有一点点这样的感觉。但是，哎，世锦赛是 top game 了，是吧？对对对。然后又可是又不想就这样子离开哦。嗯。啊，所以就好像啊，然后再给自己找理由啊，然后刚好我又 qualify 到今年的 World Cup 嘛。嗯。然后我就想 ，OK 啦，那我就再打完 World Cup 啊，再看怎么办呢？啊。然后结果你就受伤啊，我就是受伤了。这个 World Cup 是就是要怎样 to be qualified 呢？ World Cup 是要World Championships top 8，然后就 auto qualify。Yeah。哦，这样的话，如果你像现在 recover 了，你明年还可以 join 的吗？明年还可以啊，还可以 join 打别的比赛。可是 World Cup 就不能？对 ，World Cup 就两年一次嘛。哦，所以就要等他，这样下一届你可以 join 吗？下一届我恢复好了，拿到 top 8了，还是可以，还是 join。哦，就是你还是要先拿 top 8，然后才去，他就是算这一轮的比赛，然后再下一轮这样子，就不能跳级这样子。哦 ，OK， 所以其实我们的 Panda 呢就很伤心，很意外，他不小心就弄到了他的膝盖，他本来是要准备去参加这个 World Cup 的，对吗？然后他就受伤，然后就做手术。其实当你一发现你受伤的那一刻啊，你的头脑是在想什么？哇，当下太快了，因为这是训练的时候嘛。对，训练的时候马上弄到的。其实那时候也是我不好啦，因为其实我在 before 这个大受伤之前，我其实有一个 hamstring 的伤。哦。啊 ，hamstring 的伤，然后它是小伤。小伤，但是它还是在恢复期。然后那一天我就觉得。哇，好像恢复得不错啊，没有什么痛啊，可以恢复跳。嗯，因为刚好那时候靠近有一个选拔啊，我就想 OK， 我要 ready 那个选拔，所以可能今天我状态好啊，我想要试一下，我就跳咯。然后刚好因为我的 hamstring 痛嘛，不能开 split， 然后我就想 OK， 我换成马步的 landing。嗯 ，OK， 马步那个是我十多年没有做的东西啊。所以我的身体，它是一瞬间的想法吧，那种一秒的想法。没有没有，那个我 plan 了，我 plan 了动作 ，plan 了的动作，因为这个是可以 plan 的嘛。嗯，我就可以 plan 哦，不能下劈叉嘛，因为劈叉很那个 speed 很啊、我会痛，我的 injury 会痛，我就可以换马步。然后我就前面练了几个，哎，感觉还不错，没有很还跳得很好哦、嗯，稳稳的，很顺啊，很顺 ，OK 哦。然后我就。去练一个整套，然后加上我可以跳难度，就是那时候可能太兴奋什么，然后还是肌肉已经有那个我是要开 split 的那个记忆了，所以一下来的时候、oh. 那个我 suppose 两个膝盖要打开，但是它往里面转了一下所以就直接啪的一声，很快的。就是 by right 你要做 A 动作，可是你、你的脑里面就记得你 kind of like 要做 B 动作，然后他就要做不做完、这样，然后就啪。对对对对。Oh no！ 那时候很马上来，我来不及哭，然后我的脑就是那种，哇，我的整个生涯，我后面要怎么办来？我不能练了，就那时候来，是那个感受是比较。有点 loss 啊，哇、哦！我弄到脚，哎，我以后不用练了，怎么办呢？啊，就那一种啊。是，就是好像意外发生的第一刻哦，我们还来不及伤心，或者是说来不及生气，就是那种哦 ，no。对对对。怎么办？我觉得是先 stand 掉先啊，就是来要想，哎呦，怎么办这样子 ？OK， 然后你现在就在 recovery 中。对。可是你觉得我们 Malaysia 的这个运动 system 啦，其实是 support 我们的 athlete 的吗？或是说 for 武术的话，其实算 support 啦 ，like 他当下给你 support 啊，就是你还在玩啊，他就给你 support 咯。可是后面啊，后面他就可能我退出了过后啊就没有了。是因为其实哦，就很像我们那些 Olympic athlete 啊，或者是 like。For example， 大家最熟悉的 badminton 啊，他们都会觉得 like， 哇，他很多 sponsors 啊，然后他很多奖金啊，就觉得他们很有钱。不，我觉得这个东西哦，我们要就是记得，今天一个武术，一个 I mean like 一个运动员啊 ，generally applies to all sport 啦，
他一退休了的过后的生涯应该要怎么办？我觉得这个东西是一个、嗯、是就大众要去想的。对，嗯，因为很像你们的话，就是运动的时候只可以运动哈，可是很像你还有你还会 editing， 嗯，哇，今天如果我只会运动，我一直拿金金金，这种过后要怎么嘞？所以咯，所以我才说我不想成为我只会武术的人了。啊，因为以后的生活你不能打武术打一辈子嘛，除非你做教练呐、啊。嗯，啊，那有不一样的故事。可是就很多人都是会选教练，对，因为没有方没有办法了，可能他不会其他的东西，那、啊、所以这武术是我从小到大玩的东西，我最厉害就在这边了，那我就只好用我现在会的东西去传承。嗯，其实我觉得是好的啦，就是他让这个 sport ongoing， 对对 对，就传承。只是说你突然间你的 possibilities。在 after 你就是 finish 你的 sport 的时候的那一刻，它好像就完了、嗯，这样子的一个感觉，对吧？是，对。然后你就只能靠自己养自己啊。哦，可是现在其实有改一点，不是你没有 EPSO 啊？对，我没有 EPSO， 但今年才开始，因为啊、我们的体育部长帮我们争取了，嗯，所以你们现在有了吗？对，从今年开始有，才开始，我终于熬到了那一天。Not too late, not too late. 我们还有 ，at least 还有。可是要怎样算哦？这样如果那种中学学生呢，十多岁哎，他们就有？没有，好像是应该是十八岁过后才会有。十八啦。嗯嗯。OK， 好的。那你受伤了的那一刻，嗯，然后你现在已经 recovery 了 ，I mean recovery journey 中，嗯，你的心态你觉得有什么改变吗？有。因为本来是很拼的嘛，嗯哼，什么都要去比赛，要去比赛。然后可是现在我本来我肯定可以 fight for 一个叫Asian Championships 的，我就 ready for 那个。然后但是因为受伤了嘛，然后不能那个比赛完全没有机会了的，因为在今年九月份我是来不及了的，所以我就然后其实我弄到了过后。来有几个晚上我已经是每天自己躲在房间里面哭、oh. 就晚上的时候啊，就每天自己就那种静下来的时候、啊、静下来的时候 对，然后就会想到来哦，不能去比赛，然后这个要用很久来 recover， 嗯，就那个眼泪就会自动流出来，然后晚上睡觉啊时候，因为我觉得就是你好像付出了很多很多很多、嗯、就很像有一个 badminton player 嘛，那个他就也是受伤，他本来是 fight 在 semifinal 的，哦，那个他的 ACL 对对对对 ，Carolina Marina， 对，嗯，就我看到的时候也是觉得哇，很心痛，对。然后过后你怎样去 adjust 你的心态？过后就慢慢开始就每天跟自己讲啊，不用紧，这可能是上天要帮我挡掉一个劫。啊，来，可能这个比赛不适合我去啊，所以他帮你挡掉这个劫，让你经历这个东西先，啊，让可能让我知道，在我可能在退役生涯前，让我经历一下，哦，经历一个大手术，一个大挫折，啊、一个大挫折，让我知道一下，哦，一个很大的伤是怎样要怎样走过来的，啊，让我体验第一次手术啊，啊，让我体验这个过程是怎样。是怎样的？可能以后对我当教练还是什么有帮助呢？啊，然后就每天自己跟自己赛过，自己跟自己在那讲。对，对啊，然后也是，然后我就最重要是我没有回去武术的环境里面，因为怎么说？就我没有去，我不会再出，我没有出现在训练馆了。因为我觉得如果我过去我会让我觉得我自己很没有用、嗯、我在那边我什么都练不到、嗯、啊，我就会很又在 depress 很挫败，对，很挫败，然后我后面我就远离那边，我就开始找自己也还可以做什么东西、啊、可能我就多看书出去、啊、多一点、啊、回家就是远离，因为我觉得环境很重要，就是那环我离开那环境，我去别的环境就让我的心比较静一点，嗯，然后我也是会去找我们的 psychologist 跟他一起聊
分享一下我现在的心态这样子。哦，现在我们 Malaysia 是有 provide psychologist care 有的，你觉得有用吗？它是很像 counseling session 还是说就是会 provide 你 therapy？Depends 啦，就看你需要什么东西，但是它很多时候都是像朋友之间跟你聊天，但是就你有什么可能你在外面你不想跟其他人讲啊，你可以告诉他，因为他们是private confidential 的嘛，然后他是不能告诉其他人的啊，所以你就可以放心把所有的垃圾丢给他。对，他就要去接受我那一份垃圾。对，就是这样子，来每一天一直告诉自己，这样子重复告诉自己，然后去最重要是接受那个我这个事情已经发生了，然后不要想得太远，因为会让我焦虑，是因为不能打比赛了，都是以后的事情。但是然后过我的，其实我的 psychology 就想你不要去管以后东西，现在不管怎样，以后有没有去比什么东西，你都要把这个伤养好，所以最重要是 focus 你的伤就好了，你不要去管这样多东西。真的嘞，而且我觉得我们很亚洲人啊，很喜欢想未来，对，想一大堆我也不会，然后结果都没有发生，就是，然后你已经花很多时间就是在那边想象，然后结果真的有时候也不是讲我们要完全学 Unmoor Style， 我觉得适当的让自己活在当下的这个 concept， 这个 mindset 真的很重要，对。可是我觉得 Mentor 这一 part 真的是很好的去探讨，因为很像我们现在在 Olympics 看到那一些运动员们，他 carry 的已经不再是一个 sport。 我觉得以前可能十年前二十年前，今天我只是要专注做好我的运动，我拿到这个牌 OK that's it done， 可是现在你要承受的好像是整个国家陪着你这样你要承受其他人给你的一起的压力，很压力，我觉得超级压力，我觉得这压力有点过多了。如果是我啦，我觉得如果我今天进 camp 啦，我应该两个礼拜不要看电话，我觉得很 stress， 两天的哦。所以有时候不可以来，不能看太多外面的东西啊，不能去，你要适当的去抽离，对，也是抽离，然后不要去听太多声音。对，因为有时你越听就越 stress。可是有时候讲不要听，因为人家 I mean 人家 tag 你啊，或者说人家 share 给你啊，这种 information 啊。Sometimes 我觉得我们讲很容易啊，我不要去看，我不要去听。But then 一看到那一刻，我觉得 somehow you will get affected。是，所以你要很清楚自己的定位，就是for example， 来，如果你知道你自己是一个很瘦的人，如果人家怎样讲你很胖啊。很不好看啊，你都不会说 affected， 你会觉得这个人在讲笑话，对不对？所以你要很清楚自己的定位，不要人家一讲，来你很肥啊什么，你就被影响到了。但是你会被影响，是因为你自己也可能你的脑海中有一个小小声音也动摇，认可了这个 statement。对，所以你要很清楚自己的定位。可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好难，因为很像我自己本身在模特行业嘛。所以我现在处于一个 I don't really care about what others comment about 我的 body 的一个状态啦。可是当我听到第一个声音讲，哇，婉莹肉了哦，哇，婉莹胖了哦，两个声音同一天，确实很，我就去问我的好朋友，讲我真的没，我现在很胖没，我 OK 吗？我就 a lot of self doubt 嘞，哇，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要怎样去拿捏啊，我觉得很重要，对吧？尤其是现在运动员要，我觉得他们要 handle 的东西更多，已经不像我们中学的时候那么的纯粹，会吗？你觉得？会，然后因为出去比赛嘛，然后人家开始，现在 social media 也比较知道现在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就知道你去比赛，就像运动员他去比赛，他会去 share 他去比赛，然后大家就会哇他去比赛，他可能可以就。你就会开始，我个人呐、我会来他知道我去比赛，然后如果我没有拿到牌的话，他是会觉得我很差，这样子之类的东西，我会这样子。然后那时候其实我会特意去避开我在很努力训练的东西，因为我是怕如果我很这样努力训练，但是我到头来我什么东西都拿不到，然后我很怕人家讲，
哇，这样努力训练都没有用，那拿不到牌的啊！我很怕这个声音来，我付出这样多，然后你这样一句话就否定了我全部东西。这样你讲你去避开，是讲避开，就是说你不要 post， 还是说你就好好做好就好？我做好，但是我 post 的东西不会。很少 relate 到我训练，就让人家看到哦，我好像没有在。哦，你不想要他们评论你这一part？对，我不想就让他们知道我在很努力的训练，可能我只是会 post 我出去吃喝玩乐这样子的东西吧。可是哦，今天哦，很多人啊会认识一个人 based on social media。嗯，好像我本身啊，因为我也是很喜欢 post 我吃喝玩乐嘛，工作的东西谁会 post， 不开心的时候谁会 post？ 是。可是结果就会被外面的人可能会以为，哎，你都不用做工了，你有做工了没？或者是说你周末一直在玩，可是这样子的话，你觉得当别人如果这样子看你啊，你会被影响到你？这样子我反而我不会，我会觉得不用紧啊，这些的反正你看到的都不是我现在在 focus 的事情，你就随便你去讲咯，啊，反正我努力的时候你看不到没有关系，啊，而且我觉得这些会误会的人代表他不是真正认识你的人，对对对，所以就你们去，所以其实这种声音有时候真的撇开它就好，最重要我们专注在我想要做的东西上面。 对，很好，这真的是一个我觉得大家要 focus 的一个东西，就是 about mental 这一块啊，或者是说心理素质的这一块，真的不简单，尤其是我们马来西亚的 athlete， 我觉得还会不会比外国少一点这种 focus 啊，在心理层次的方面不会，我觉得运动员都是一样的啊，每个人都会寄予他希望啊，啊，他要承受的东西也是，一样的，只是要看自己怎样去 process 这个东西咯。OK， 这 OK 了，我们来 talk about something fun。好像你去比赛的时候啦，你觉得有什么很值得兴奋的东西吗？去比赛的时候兴奋就是可以出国，可以出国。对，我，因为通常是怎样的呢？你们出国是很像多久啊？还是说是？怎么样的一个行程？哦，通常是会在前两天，对，比赛的前两天这样子出发，前两天到前三天出发，然后可能会有一到两天的试场地，然后过后就比赛，比赛完，通常隔天就回了，哦，啊，不会有去玩的，不可以 extend 机票了啊，不能，资金问题啦。如果自己 extend 呢？可是他一样帮你 book 呢，就是多两天你自己去玩 ，but。但是你要怎么怎样给他钱呢？不能的嘛，他们是要包公账的嘛。他包啦 ，I mean like flight 还是一样嘛，只是说他不可能迟一点啊，迟一点，但是来你住的地方你自己给啊，去多那两天。他们的那个账走不到啊，不 match 了嘛，不能的嘛。还要比较 straightforward 一点啊，就 unless 你今天自己回来。I mean, like, 你自己 spend 那个 flight ticket， 然后自己回来这样子啦。会吧，就比较难啊。Malaysia 没有这个习俗，没有这个，对对对，没有这个习惯。对，我可能我有看到，其他国家有，来他们会比完赛过，他们 spend， 可能一两天去玩先，然后才回这样子。啊 ，Malaysia 是没有这个习惯啊，除非可能他们那一天心情好，想哎，给他们多一天。我觉得应该不会，我也是觉得不会，因为很老实讲，我觉得今天去比赛哦，它就是一个工作，对，它就是一个 work trip， 所以很像如果你今天你去 work trip， 你去五天就是五天，而且第二点是因为是 under 国家一个团队啦 ，I mean， 所以也不是你一个人想要怎样就怎样，对，对，所以就可能我们会 squeeze 一点时间来，我们可能最后一天比完赛啊，晚上啊想好可以去哪一个景点啊，就去一下。at least 有一点 travel 的感觉吧，比完鸟放松啊，第二天就回这样子，是，这你因为就是武术去了什么国家？我去了很多国家一下，最远是去了美国，哦，而且 visa 你可以很容易弄，对吗？啊 ，visa 就有一个十年的 visa， 哦 ，free 的，就国家，哇，喂，很爽呢，所以它的 advantage 在这里有。所以要趁现在还有，快点在受伤，你快点去受伤，怎样去？你现在得空啊？得空什么？你现在可以，阿妹，你有假期，你不用这样辛苦。不能，我要每一天现在要 rehab。哎呦，因为这个不可以停的，这个受伤的东西，它要每一天保持你的肌肉，来保护里面的那个韧带。
这样其实你们也没有所谓的假期，对吧？是没有假期，就是人家公共假期的时候，我们还是要训练。你有 rest 过吗？就是 like entirely 一个礼拜不要运动。年尾的时候，年尾有没有年尾假期？多久嘞？这种大放假？对，大放假差不多一个礼拜多，十天这样。十天，就那十天。然后现在新年嘞？新年你是？哦，新年也是有，新年也是有，新年可能就一个星期。可是，一回来 stamina drop 啊 drop。Drop like crazy、然后一练完全身痛我觉得 fitness 这一块真的是不能停了、很快，因为女孩子也是很快 drop 的。 Especially 你们要的是 for 你们的话是 strength 还是说什么比较重要，气啊还是说 overall 你们什么 part 比较重要？觉得全部都很重要，全部都很重要、因为strength 一定要拿那些刀枪剑棍那一些东西、一定要够力量，然后 stamina 你要足够的 stamina 来打完你整个整套，是就都很重要。其实一 set 这样子一个动作啦、是多久？不少于1分20秒。然后那一分二十秒就是要所以很喘，对，很喘啊、然后可是你喘又不可以给人家看到你很喘，然后要啊又要演，要凶，对，要演。他们哦，那个表情哦，每次都超凶的。要武术吗？一定要凶？可是很像太极，其实他也是喘，他会喘嘛？他会喘，他这样慢。可是我懂 strength 很难。太极要三分，好像三分半。怪不得路易这样多时间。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啊，他是太极啊。太极就是慢，他现在是医生啊 ，OK？ 对对，他现在是医生，他现在很厉害。可是他中学的时候，因为我们的运动都是比较快一点的，所以我们就每一天很赶，好像梦在赶什么。可是那个路易尔，她是一个很漂亮的女生，然后她做事情就是很慢，对，很慢。然后你就要催她，对。可是她就是好像有很多时间这样，她好像一天有48个小时这样哦。哎，因为她三号又 make， 她又可以 complete 她的东西，她又有 result， 对。可是他就是可以很慢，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我们要学的东西，就是一个 balance 的东西，就是要有时候快，有时候慢，去拿一个 balance， 不然真的啊，我们每一天都在赶，对 ，OK， 那 OK， 这样 OK， 今天如果你想要给一个 just started 武术的人一些建议的话，你会想跟他们说什么？我会想要跟他们说。耐心和坚持吧，因为武术不是一个可以马上见到一个成果的一项运动来的，它不像可能羽毛球，你觉得打打打啊就可以直接杀它这样子的东西，它就是一个要每一天重复的练一样东西，很枯燥很乏味，但是就是为了把那个基本功弄好，所以它是一个长时间才可以展现出那个成果的一个运动吧。OK， 你说每一天基础是怎样讲？就是动作啊，就可能每一天练。我看那种跳水，他们就是一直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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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每一天啊，他们要一直转嘛。我们就可能练一直开，一直开，踢腿啊，刀花这些很简单、很简单的东西。因为就是这一些简单的东西，这些东西来构成我们现在的套路嘛。如果你的基本功打不好，那你不正了，那你不是越上越歪，越上越歪。你到后面的时候，它就会慢慢成为一个很大的影响。一开始你觉得啊没有什么嘛，我硬一点不是硬一点哦，啊可能我踢不快不是踢不快哦。但是到最后的时候，当你很 high performance 的时候，很 require 你的这些东西的时候，啊那时候就展现出它的重要性了。就是说基础这方面其实真的很重要，因为它会影响你的后面，对 especially 当你后面已经去你要把心力顾在这种新 skill 的时候，这些东西是你的一个 basic foundation。 对对对，你就不用再怎么我很不顺这个东西了的来啊这样子，然后就影响到你可以 adapt 新的东西的那个速度。可是你觉得运动啊有改变你的心态吗？就是你不觉得，我觉得一个运动员的心态somehow是不一样的 as compared to 没有运动的人啊。我会觉得我个人会比较 positive 一点啊，
我会自己消化自己的情绪，我不会一失败我就去怪别人，我会先反省我自己身上的问题先，就然后性格啊，而且是性格方面会改比较多了。我本来是一个，我完全没有想，以前完全没有想过，我现在会是这样子的人。可能是以前小学的时候，我也不觉得，因为我是一个很内向的人，我不会去主动跟人家交流的。然后我也不懂为什么自己演变到现在，我可以去跟人家讲话之类的，然后完全想不到啦。你觉得这是因为运动？是因为运动，因为运动，我不可能每天自己练自己嘛，我一定要跟人家交流，我要跟教练交流，我要跟我的 teammates 交流啊，这些你要表达你的想法。对，因为他们要知道你在想什么，然后他们才可以更好的去配合啊，把你带上另一个高峰。真的不简单，而且好像有时候你们要去比赛，而且你是代表马来西亚，所以如果你很封闭自己的话，人家觉得这么怪怪的啊，对，想不到你在做什么，想不到你在想什么，然后也不知道要怎样可以帮助你，如果不知道你的想法的话，真的，我觉得运动是一个很 amazing 的一块 industry， 我不管讲 describe 这个东西，可是它真的是可以很好的去改变一个人，对吧？OK， 我们 last question， OK， so 如果你就是给回你刚 start 这个运动的自己，你会想要跟他讲什么？就是十岁的自己吧。十岁的自己，我跟他讲，谢谢你这么辛苦以来的坚持，因为我现在有现在今天的我，完全是因为我以前的我，小时候我都是在坚持在这个路上没有放弃，才会有今天的我，我会感谢他。可是你中间你想要放弃，你有想过要放弃？没有到放弃，但是会觉得我今天来做梦啊，对，很突然，很 lost， 很迷茫，对，很迷茫，感觉自己练来练去，高度什么达不到那个成绩，但是就在卡在中间突破不了那个点啊，那时候就瓶颈，那时候卡了，我卡了很久，卡了差不多有一个四五年这样，四五年，哇啊，因为从我那时刚从青少年出来的，那其实我青少年的成绩还是不错的，然后就从青少年换去自选的时候开始打那种大人的比赛啊，那时候我就一直被卡在那个青少年的套路的风格里面，就一直卡着，人家一看我打，就感觉这个一定是规定套路打了很多。就是说你没有那么的 free 是吗？对，因为你已经习惯了啊，然后就打不开比较大一点的风格，然后就一直在找方法突破。那时候卡了我很久，然后就每一天在想我要讲。突破这个东西，就一直练，一直练，重复，到其实也没有，可能才几岁，20，可能也是三四年前才开始慢慢找到自己的方法，也是慢慢，还是一点一点累积，还是说有一天醒来你就它也是一天一天累积，然后也是再加上。有一天豁然开朗，对，真的有，因为有时候你一直练哦，它又突然变到好像很，你已经不知道你自己在练什么，有点麻木了，然后有点可能你要脱离，对我来说，我觉得我要可能我麻木了过后，我要脱离一下子，不是那种长的那个 take a break， 对呀 ，take a break， 然后我的脑清醒了，然后可能我又那时候我就可能会豁然开朗，那个灯泡这样对上来，可是就在这一条 I mean like 这个 journey 里面，你有什么想要特别感谢的人吗？感谢的人，其实真的是感谢我身边所有支持我的人，我的家人啊，我的教练，我的朋友，都很 support 我去走这条路，因为
大家肯定也是很听过很多人父母不 support 自己玩运动啊这些东西啊，然后我的爸爸妈妈都没有讲过要 stop 我，啊，他们都是很努力的，以前还没有进国家队的时候啊，很辛苦的，每天载我去训练，载我回来啊，然后我的朋友也是 support 我，来很就觉得哇，就每次有鼓励我这样子啊。就是他们真的是会陪伴你吧，整个 journey 里面还有教练哦，教练也是没有放弃我。我觉得今天只要你自己还没有放弃自己哦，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然后身边的人自然而然，他们看到你，有时候我觉得如果你今天你不要 support 是不是，你就不要出声就好。我觉得有些人就是这样 ，I mean like 今天 I don't need your support， but 你不需要来 judge 我。我觉得这个东西很重要。是。就是 for 一个孩子也好 ，I mean like of course 父母管教孩子这一块是另外一块啦，因为我们还没有做为人父母，所以我们也不懂 ，OK？ But then 很像我的话，我就是很希望今天的爸爸妈妈是来支持我的，这样的话我可以不需要去多想这些，对，就可以更加 focus 在自己想要 focus 的这一块，东西上 ，OK？ 然后 last， 就 after 10 years， 你 foresee 你自己会在干嘛？可能就变成一个打工人啦。10年过后，哇，我37岁了嘞！啥气啊？结婚生子？可能啊，就可能过着就是很普通的生活吧。我觉得，普通的生活啊，就是没有。可是我觉得武术这块你应该不是懂吧 ？I mean, like, 你可以去可能玩玩一下啊，或者是说，我应该我不会放弃。可我觉得我还会啊，继续。Involve， 然后可能在 coaching 还是怎样方面，看以什么形式啦去 contribute 啦，对，因为它已经是我一个专业的东西了，我很厉害就在这个方面了，不用用太多 juice，brand juice 就可以做的一个东西，所以不会去丢掉我这个专业。而且我觉得这个东西不是今天你一天两天就学的，是，不管是你的心路历程，还是说你的知识，还是说你的 skill， 你的经验，这些所有东西都是别人拿不到的，是只有 Panda。所以我觉得，其实你这个 injury 往好的方面想，就是 ，of course 它是 bad thing， but on the other side， 它真的是给你一个心理的一个很大的考验。然后这个考验可以让你，就是未来如果发生什么事情也好。你懂要怎样去调节，对对对，而且今天你要去给一个 youngster advice 的话，今天如果一个20岁小妹妹来跟你讲，我弄上来我很 down， 你是一个过来人啊，你不是在空谈，你不是在吹水，而是你是可以很认真的以你自己个人的经验去跟他分享。是，所以我觉得就是 injury 这个东西 ，of course 是每个 athlete 都不想发生的，是，可是 somehow 它就是会发生，对对对，意外嘛，哎呦。不到的东西，因为真的我们认识应该有10个 athlete， 我们听受伤我们都没有，不是那种吓到的那一种啊，对不对？我们是那种偶像 common 了，对对对，我们就只是觉得很可惜，可是我们不是觉得惊讶的那一种。 OK， so 你有什么想要补充的吗？我觉得人生嘛，肯定是会有遗憾啊，但是遗憾归遗憾，我们还是要努力的往前走。 OK，只要时间一拉远了，你一走以后，你往回看，觉得哎，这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嘛。对，就是 OK 啦。这样我们就谢谢 Panda， 然后呢，我们 upcoming 就会邀请更多的嘉宾，然后我们会希望是运动员上来我们的频道，然后你们都可以继续关注我们，然后就 like share and subscribe。OK， 拜拜。